长辈来学习是为着啥物？为着日常的生活当中有一个重心，学欢喜啊，赚健康快乐，啊个赚朋友。推荐给时代来看，基本上你希望讲伊会当看有，你莫拿时代上简单，是咱找一个新的题材去刺激，接受一寡新的物件，吼，咱头壳才去思考。时代行李必备的清单内底一定要有。两个药很重要，药匙跟药品，你若出国去药品，你放伫大骹行李，结果人到行李也未到，迄个药啊，看你要安怎处理。我伫阮母后边啊，接到电话哦，听对方一个囡仔咧哭，妈，你救我啦！哎呦，要是你谁啦？我泰伦啦，无水准兼唔捌字，大伦讲做是泰伦。请收看《食老婆土豆。